因为黑神话，山西高平铁佛寺一夜成名，但距离它仅20分钟车程的一座宝藏寺庙却冷冷清清。高平开化寺千年古刹，现存中国唯一的北宋4官壁画。趁它还没有火，快来欣赏这壁画界的《清明上河图》吧。这幅壁画创作于公元1096年，长达26米，铺满3面墙，是我国现存宋代4官壁画中面积最大、独具特色的珍品。东面的壁画残损严重，让我们看看清华大学建筑学院复原的建筑效果图。这是东壁华严经变楼阁建筑，这是北壁东弥勒上身经变兜率天宫建筑，这是西壁大方便佛报恩经变善有太子本生龙宫建筑图。西壁这个善有太子本生故事是整个开化寺壁画的精华，我们来看看它讲了一个什么故事。在古印度有个国王向天求子，后来他生下2个太子，一个叫善有太子，一个叫恶有太子。这幅画画的就是善有太子降生的场景。图中臣子们身着广袖长袍，里面是带领的白色内衬，外袍颜色还会根据官职的大小分为紫色、红色、绿色等等，这是非常典型的宋朝士大夫的形象。善有太子和侍从出城游玩，看到农民种地，这就是太子观耕图，农民翻出虫子让鸟儿吃，这是北宋时候的耕种场景。太子还看到妇女织布，有趣的是，一个民女趴在墙头偷看太子，旁边织布的女人穿得很开放，她使用的立式织机上下联动，效率非常高，而且这样的织机在山西某些地区至今仍在沿用。太子还看到渔夫撒网捕鱼，渔夫们都赤身裸体，面容消瘦，十分符合当时的社会情况。太子还去看屠户杀牛宰羊，只见肉铺屋檐下挂着待售的肉，前面有厨师和砧板，后面坐着4位食客，面前摆放着盛满肉的盘子，这完全再现了宋朝的市井生活。太子体察完民情以后，觉得人民生活的太苦了，不但要辛苦劳作，还要屠羊捕鱼，所以他就很忧虑。回去以后就请求父王给人民布施。这张太子布施图里，右边的门楼里4个男子抬着珠宝箱出城，后面2个男子各牵一头白象，中间是太子，他奏的亭阁非常的华丽，左边还有大臣在议论，因为太子一下子挥霍掉2/3的国库，他们很着急啊。后来太子召集群臣商量，有什么办法能快速积累财富呢？有一位大臣说，去海里采集宝珠，就能满足人间众生的愿望。太子听了很高兴，立即跑去求父王，我要去大海里采集宝珠。国王就很烦恼啊，你从小锦衣玉食，怎么受得了这个苦？但是太子长跪不起，一定要去海里去寻宝珠。这幅画里，无论是大臣的表情，还是旁边侍从的情态，都表现得相当的生动。当时呢，国内有一位善于航海的导师，但是他已经80岁了，2眼也瞎了。国王就亲自到海师家中，求他陪着太子出海。导师虽然知道前路非常艰险，但还是从命了。善有太子郑重地集结500人，整装待发。他的弟弟恶有就寻思，父王平时就偏心，如果他采的珍宝回来，他就会更加宠爱善有。于是恶有太子要求和善有一起出海，所以我们看到画面里有2个相同装束的太子一起出海。太子的大船出发了，一路上风平浪静，顺利抵达珍宝岛。太子让大家采集适量的珍宝返回，但他自己和海师还要继续前行。他们经过艰难险阻，来到了银沙滩。这时候导师精疲力竭，临死前他告诉善友，前方有一座龙宫，龙王有一颗如意宝珠，如果能得到它，一切众生所求的财宝都会从天而降。痛哭告别导师，2个太子继续前行。他们踩在青色莲花上，下面有毒蛇，但是因为善有太子仁慈，毒蛇没有伤害他。
太子终于来到了龙宫，龙宫外面的壕沟里都是毒龙。善有太子不惧毒龙，勇敢地为民请愿，他的赤诚感动了龙王，于是龙王就把如意宝珠给了太子。在回去的路上，恶有太子心生胆念，用竹刺刺瞎了善友的双眼，带着珠宝跑了。善友以为是强盗来了，还担心弟弟的安危。旁边的树神说，你的弟弟是个坏人，是他刺瞎了你的眼睛，偷走了珠宝。善友悲痛万分，他只能爬着来到邻国，昏倒在草地上，结果被一头神牛用舌头舔出了眼睛里的竹刺。后来牧牛人把善友带回家照料，但是他的老婆觉得不能一直供养一个瞎子，于是善友告别了牧牛人。牧牛人送了善友一把古琴，善友在街头弹琴乞讨，琴声优美，吸引了无数人。有一个守园人听了他的琴声很感动，就要雇佣太子替他看园子。有一天，这个国家的公主来到了花园，听到善友的琴声，一听倾心就一定要嫁给他。其实这个公主本来就是要许配给善友的，后来他俩结婚以后，善友表明了身份，他的眼睛也复明了。太子送了很多财宝给当初救他的牧牛人。另一边呢，恶有太子回到皇宫以后，谎称善友已经死了，但是他的父母都不相信。善友有一只从小养大的白雁，皇后因为思念儿子，就写了一封信让他去找善友。白雁最终找到了善友，善友看到母亲的来信，悲喜交集，他也写了一封信回传给父母。太子归国以后，喜见父母，大臣们也纷纷来道贺。这里壁画上还原了宋代的宫廷生活。善友去牢里把恶友放了出来，恶友就把珠宝还给了他。善有太子带着珠宝起伏，天空降下祥瑞，各种衣食珍宝从天而降，从此天下太平，人民安乐。这整个故事都是佛祖说给众信徒听的。最后他说，善友其实就是我的前身，因为释迦牟尼成佛之前，他就是一个王子。开化寺的壁画正古烁今，布局严谨，构思巧妙，又充满世俗生活气息。宋代的社会风貌徐徐呈现，士农工商、僧尼道士，甚至盗贼恶徒都跃然而出。它被誉为壁画上的《清明上河图》，完全不负盛名。可惜它不是黑神话的取景地，所以至今还隐在山中默默无闻。这千年瑰宝每一天都在褪去光华，再不去瞻仰，就只能看复制品了。为了能长远的保存，专业团队已经运用了先进的技术，做了高清数字采集，还有矿物质粉1:1复制的壁画也做长期的陈列。希望以后能有更多高科技的手段，能让大家看到这些来自北宋的辉煌艺术。